儿子，爸爸今天敬你三杯酒。过去呢，我知道你性子急，我拦着你啊，不让你喝酒。今天爸爸陪着你喝。三个人就算是团聚了。你们小的时候啊，凑在一起，你们几个人呢，就爱打就爱闹。现在都长大了，一定要和睦啊，要互相帮衬着，别让爸爸在这边为你们不放心。失去你，你爸爸怕我过不了这一关。三儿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你走了自己该走，自己该做的事情。爸爸为你感到骄傲，啊。
你还是去看看他吧。他答应我的，不管输赢都会回家吃饭，我哪儿都不去，就在这儿等他。涛涛牺牲了，杨哥很伤心。我经历了那么多这样的瞬间，战友、伙伴，一个个的离我而去，我好像时时刻刻都在经受这种最无情的考验。他们总是试图把我变成一块坚硬的铁，可是我不是啊，楚静，我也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在那么惨烈的生离死别的面前，我也会痛。可是今天我没有流泪，因为我知道对我的考验还没有结束，我的使命还在催我前行。楚静，你相信我吗？我一定可以做得到，一定可以。何生亮，我知道您说的是王斌，毁掉他。我是黑暗中沉睡，我了解你们，愿意帮助你们。如果有意，请在交通路交叉口北口的电灯柱上贴一张寻物启事，寻找丢失的一串钥匙。请在里面附上你们单位的电话，我会再和你们联络。这个邮戳查过了吗？查过了，是交通的邮件所寄出来的。我们掌握的潜伏名单里边没有用这样手段的人物，会不会是新派来的？我们通过秘密的渠道查过了 K3 的人事资料，他们在编的谍报人员最近没有新派出来的。代号沉睡，这个沉睡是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自己是沉睡者。那也太缺乏想象力了，也可能就随便起他的。没有无缘无故的可能，所有的事情都是有原因的。如果这个人是真的，我认为他的内心世界一定非常复杂，这一点从他的代号就能看得出来。我们现在必须搞清楚，他到底是真的想和我们合作呢，还是 K3 的圈套。这样，天亮以后，派人马上把寻物启事贴到交通路口，然后我们看一看他下一步会采取什么动作。这件事情就由你负责。总而言之，一定要查清楚他的来龙去脉。如果是真的，我们就经营这个关系；如果是假的，我就告你。是，要不要派人到交通路盯着？啊，
你这个寻物启事贴出去以后，那么多人都在那看，你不能一个一个去盯着。最重要的，这件事情是他主动的联络我们，是吧？不要让他发现了我们在盯着他，这样伤了他的自尊心，适得其反，因小失大。嗯，明白了，那我们先过去了。好。沉睡，四哥，你想干点王兵？老爹知道吗？知不知道都要做，干掉王兵只是其中的一个环节。我明白了，什么时候动手？安排好了，我会通知你。本人不慎遗失钥匙一串，现在连家也进不去了。如有拾到者，请从速与本人联系电话。哎呀，不就一串钥匙吗？还用费那么大的力？配串不就得了？很谨慎，声音经过处理。英子，啊，喂，我是卫龙小组的王斌，帮我查一下刚才那个电话地址来源。好的。不想让我们听出声音。很可能是熟悉的人。不管怎么说，一个没有任何欲望的鼹鼠是可怕的，也是不可以被信任的。我们要尽快找到他的弱点。会不会是周新宇的圈套？不会，冒着被发现行踪的危险，我看不至于。那就还有另外一种可能，你也猜到了。我会找到他，当面问清楚的。关键是，就算找到他，我们还能相信他多少？喂，好，好，谢谢。电话地址找到了，在百货大楼附近，明天我去查一下。需要我陪你去吗？相信我，我可以。好。哥，哎，请进。哎，吴局长，你怎么来了？
哎，怎么样？这阶段你把工作暂时放一放，好不好？啊，重点在这儿，好吧？冯局长，是不是有什么新的任务啊？不是，是我要求的，我想让你多腾出些时间来陪陪我。丁丁，怎么了？我不是答应你了吗？等任务完成了，我一定抽时间陪你。干什么啊？任务，你心里就只有任务。你今天必须当着冯局长的面给我说清楚，是工作重要还是孩子重要？行了，别闹了，回家。你不说清楚，我不会回去。别闹！天明，傻小子，你还站着干什么？还不赶快追啊！追什么？惯坏了都。局长，我跟你快过来。林总，您现在别跟我谈工作，孩子重要。快去，快去。是。哎呀，点点，点点，你什么委屈，告诉奶奶啊。奶奶，你爱过爷爷吗？什么爱不爱的，就这么大年纪了，就搭伴过日子呗。那年轻的时候呢？年轻的时候，我们从来也没说过爱呀。那都说什么呀？我们说理想，说工作，说迎接新社会吧。就说这些啊。你说说什么嘛？哎呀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啊！我们那时候吧，好，再跟你说，再跟你说啊，我们那时候吧，在一起吃饭都没有机会啊。你说我在家吃饭吧，他出去了；等他吃饭吧，我突然又有工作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写条子啊。就写我今天干什么去了，我遇到了什么人呢，我有什么收获呀。哎呀，爷爷那个字啊，简直是写的乱七八糟的，像狗啃似的。我呀，到现在都给他留着呢。哪一天啊，他要欺负我，我就拿出来给他献献丑。那奶奶，你一个人的时候，不会觉得孤单吗？很孤单呐、啊，有的时候我们想，我们两个人不在一地呀、啊，可是我们做的是一样的事情，就觉得很安慰。我们做的事情也无人知道，可是只要我们努力，是为了别人的都能得到幸福，我们都不觉得孤单了。奶奶，你别哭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是做不到。奶奶，你爱天明吗？是爱他的。你要是爱他，你就要爱他的全部，爱他给你的幸福，也要爱他给你的孤单。林姐。哎，天明，你来了。奶奶，
韩小林是沉睡的这种可能性是有的。如果把肖天明放回去，你这里一个人能坚持住吗？暂时可以。那好，那你先顶着，我这边呢尽快的给你补充新鲜血液。好。你现在是不是觉得我特俗气特市侩？我知道那是因为我现在是你的妻子，可能我成为母亲之后会更俗气更市侩。不会的。会，天明，我没有那么高的觉悟，我没有办法和全天下的人一起分享我的丈夫。你每次出去执行任务的时候，我都提心吊胆，生怕你有危险。我知道我这种患得患失的心情非常不好，但是我没有办法，我做不到。我的要求其实很简单，就希望有一个简简单单的家，一个疼我爱我的丈夫和一个乖巧的孩子，你能懂吗？行了，别说了，我都知道。天明，我们可不可以不要过现在这样的生活？上车。哎，孔老夫子说的对，为女人与小人难养也。行了，天明，这种话你跟我说说也就算了，千万别当着点点的面说。她现在是孕妇，你得顾及她的感受。哼，我知道。这一闹给我调到了训练基地，如果再闹的话，非得把我发配到宁古塔不可。哎，周新宇那边怎么样？周新宇这个老狐狸是不会轻易露出尾巴的，更何况他现在后面啊有大人物老爹。陈睡跟我说，老爹现在连周新宇都不相信，藏得非常的深。我现在很担心呐，如果韩小林在记忆里还残留上官清的影子，哪怕是一点点，对我们的工作都是致命的打击。你说的对， K 三的经历让他留下了刻骨铭心的记忆，可是你别忘了，韩小林从 K 三训练营一直撑到现在，也许他的坚韧早就超出了我们的预期。所以啊，即便他还残留有上官清的记忆，只要他自己愿意，我就有信心把他完完全全的变回韩小林。但愿如此。雷亚鹏，到，过来。干什么呢？报告教官，我们在给自己加练。连长说过，平时多流汗，暂时少流血。天明，你觉不觉得他像个人呢？谁？行了。礼拜天别折腾了，去吧。是。报告教官。说。和我一起进来的人都有了自己的去向，我也希望能尽快的展开工作。别着急嘛，杀手锏总是在最关键的时候才出鞘的。杀手锏？是我吗？我希望你是。谢谢教官，我绝不辜负组织对我的期望。这哪是体检啊！啊，哎，行了。啊，天明，陪我在这坐会儿吧。啊。嗯，天气这么好。啊，行，那咱就待十分钟啊。坐。啊。坐。哎呀！我觉得最近我们的话越来越少。没有，主要是单位的一些事情我不好跟你说。这可不在于说什么，以前我们没什么话说的时候，你都会胡编乱造一些故事来跟我说，现在你连敷衍都懒得敷衍。
那好，我给你讲个故事。好。说从前啊，有一个樵夫，这个人呢很有慧根，常常背着老婆在家里诵经念佛。终于有一天他快成仙了，就提着一口气想我再跟自己妻子见一面啊。等他到了柴房，发现呢妻子正在砍他没有砍完的柴，手上啊磨的都是血泡，看都没看他一眼，说行了，赶紧洗洗手去吃饭吧。你猜怎么着？怎么样？他乖乖的洗手吃饭，就在那一瞬间，他突然觉得，哎，我成仙有什么好啊？那不就是做天上的孤魂野鬼吗？他宁愿在家里吃自己妻子做的粗茶淡饭，做一对平平凡凡的柴米夫妻。我觉得他这样做是对的。是啊，说实话，点点，我也不喜欢现在的工作。可是我们这些隐蔽战线的战士，只有在面对敌特的时候，才知道自己工作的意义。如果这么做能让你安心，能让普天下所有的妻子都安心，我觉得这样的牺牲是值得的。你说呢？走吧，十分钟到了。周老师，情况特殊，我知道，下达命令吧。我欣赏你这种心态，不愧是我最得力最心爱的王牌。你知道龙兴工程吗？没听说过。怎么？它关系到我们 K3 的命运，我们要得到它。如果得不到，我们就要毁了它。明白了。但首先我得了结一个人。谁？需要我去做吗？不，现在还不能暴露你，我就另外安排人。一个老朋友。跟我打了几年的交道，可谓是棋逢对手。在陈老关山的静耳听得尘外乱纷纷。你也知道乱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都唱起空城计了，我敢不来吗？难怪啊，难怪有的学员跑到我这儿来告你的状。告我什么？其实组织上让我来这儿，就应该考虑得到，那就是误人子弟嘛。小天明，你什么态度？你还想不想干了？不想干回家去。我在这干什么？成天纸上谈兵吗？我还那么年轻，我完全可以回到第一线吧。你当教官一天两天了吗？什么觉悟？让你当这个教官，组织上不完全是照顾你老婆的情绪。当然了，个人的情绪是需要照顾，但组织上不完全这么考虑的。组织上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干脆告诉我得了。我问你，对于李小鹏
你怎么看？他呀，侦察兵出身，军事素质过硬，但是业务能力和心理素质差得远呢。这一点是不是有点像雷鹏了？很像。雷鹏的离开，给我们大家带来的不仅仅是震撼和伤痛，但我觉得这不应该成为我们的忌讳。这个雷小鹏的出现，我觉得是冥冥之中的一种天意。当初我就说过，你和雷鹏在一起，相互训练对方是再合适不过。今天我还是那句话，由你来操练雷小鹏，我认为是最合适的。当初没有做完的事情，今天就不要再错过了。所以说，交给你们的担子不是轻，我认为相反反而重。想一想那些教过你们的教官吧，他们教给你们的不仅仅是格斗、易容和窃听，而是一种信念。这种信念正是我们卫龙小组的魂，也正是我们为之舍身赴死的意义所在。徐处长，别说了，其实我都明白。什么时候你把雷小鹏训练好了，我登门去做你老婆的工作。我要是不行，请冯局长去。如果冯局长不行，还有比他更高的首长。总之会有机会的，去实现你和雷小鹏做一个战士的价值。徐处，那咱们一言为定。去吧。是。哎，教官好。是你告我的黑状是吗？报告教官，我没有告您的黑状，我是在回答徐处长的问题。他怎么问的？他问我哪个教官最没有教官的样子。你怎么回答的？我回答肖教官在侦听课上打瞌睡，讲一分钟歇两分钟，综合看来他是最没有教官的样子的人。我没教官的样子。是。我没教官的样子。是。雷小鹏到。准备。放心。快点放枪，赶紧放枪，急救室。有没有教官的样子？报告教官，请您教教我。自己练。教官，这个死骗子，一天也不回来，这生孩子就像我一个人的事儿似的。急别急，别怨他，哎，他有他的工作呢。他现在什么都不管了。他怎么管了？这不是有奶奶呢吗？那也不是什么事儿奶奶都能管啊。哦，还这么严重啊？那什么事儿说给我听听，看我能不能帮你解决。你就更解决不了了。啊，这边奶奶来了。她说有事儿，我管不了。那你告诉奶奶，让奶奶解决。点点啊，什么事儿啊？告诉奶奶。奶奶，你说万一宝宝生下来的话，奶不够吃怎么办？我说什么事？就这个事，奶奶解决不了，天明回来也解决不了，只有靠你自己。哦，那男人就什么都不管了，拍拍屁股就走人了。天明想管他能管得了吗？他没这个功能的。哎呦，你少说两句吧，别惹我们点点生气啊。点点啊，现在可不能生气啊。点点，我跟你说，干这个工作就是这样，你得体谅他，什么情况都会发生的。跟你说，
以前我就接受个任务，组织上还安排个假老婆给我呢。假老婆？把你奶奶急的呀，成天捎话问我，跟我讲。后来我就让人带话给她说，别急，你要相信我，我到什么地方，我心里只有你。哼，别标榜自己是个好男人，也不知道当初你干了些什么。等他回来，我得好好审审他。哎，别，我这是跟你爷爷开玩笑的，你可别问啊，问了他也不会告诉你啊。爹爹，我跟你说，干这种工作，同志之间的绝对信任，这是原则，什么时候都要相信自己的同志。你呢，是他最亲近的人，你更要相信他。你要这点都做不到，你会伤他心的，啊！行了，我知道，怎么那么严重吗？再说啊，我还懒得问呢。千纸鹤的故事是真的吗？嗯，真的，他会保佑我们全家的。嗯，还好吗？好。今天晚上就行动，绝对不能落入他们的手里。喂，我是王斌。王同志。老方，有事吗？情况紧急，我必须马上见到你。什么情况？电话里说不清，但是是有关龙兴工程的局长，我在那里等你。